安安，最近天气实在是太炎热，于是带大家来吃冰啦。一进门就有可爱边境迎接着冰角放空，这里的冰口味非常多种，原以为是一般雪花冰，结果吃起来却非常细腻。桃你欢心是以台湾巨峰葡萄为基底，搭上切片火龙果加一颗冰淇淋，酸酸甜甜口味真的好好吃。不吃冰的也有饮料可以选，看着冰淇淋慢慢溶解在冬瓜茶里，让人觉得有种疗愈感。喜欢吃冰的你，赶快把这家收藏起来吧！我是黄妍巴，那我们下次见啦，拜拜。